新手家长秋天养狗一定要注意，可不能大意了再去医院花钱又遭罪。入秋后，很多姐妹和毛孩子都会出现咳嗽、鼻炎的问题，需要加强对肺的养护。果蔬中可以少量吃一些银耳、白梨、莲藕、山药。另外就是一些秋冬的皮肤问题，一定要驱蚊虫。大家可能觉得天冷了蚊虫少了，但像虱子、跳蚤怕冷的小虫子会更想寄生在宿主身上。小狗、牛、马、羊、猪都是它们的主要目标，而且露水大、潮湿也容易引起皮肤炎症的问题，像指尖炎。那遛狗或者小狗踩到水后一定要吹干，但也要增强自身的抵抗力。同时饮食上的调整也很重要，就很适合去吃一些兔肉，因为兔肉里虽然有很高的蛋白质、卵磷脂、烟酸，但脂肪和胆固醇却很低，能增强皮肤的免疫力。鲜朗的兔肉狗粮就是我今天在吃的，毛发柔顺了很多，都是鲜兔肉，还有83%的高油含量，没有肉粉添加，90度的低温烘焙，颗粒非常清爽，比小饼干小了1倍。小型犬或者牙口不好的狗狗吃起来完全没问题，一打开袋子都是肉香，宝珠很喜欢吃。最后呢，秋天还要注意狗狗着凉问题。如果小狗平时喜欢趴在地上，那就准备一件护肚衣，保护小肚子不着凉。早晚温差大，外出的衣服可以厚一点。另外家里的地垫也要换厚的，要常备益生菌，有拉稀、软便、食欲不好的情况及时喂上。